你好，今天我们来很快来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生的一个议题。那这个议题呢，跟你的一生的幸福，跟你一家人一生的幸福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们今天要来探讨怎么样可以确保说你可以安心快乐退休，然后怎么样可以提早退休，怎么样可以让你的确保说你的养老金你活多久领多久，这样你就不用担心说有一天钱用完了怎么办，对不对？然后我们等一下会很快讲一下人生最大的3个风险，那你要怎么样去管理这3个风险？那这个非常非常重要 ，OK？ 那首先我们先来讲养儿是不是真的可以防老？那中国呢，我们中国人在一直以来几千年下来，就是有一个根深蒂固的一个观念，就是养儿防老。但是你如果仔细的看看现在的小孩子，现在的年轻人，首先他们是不是有意愿来养你，来照顾你，这个是一个问题。或许说他们自己也发生什么事情，没有办法，就算他们有意愿，但是没有办法，没有时间，没有能力来养你，还是说他们没有足够的钱可以来养你，对不对？那或许有些小孩子根本就是没有意愿，可能一天到晚跟朋友出去玩，还是说就是不是很孝顺，对不对？这个都是有可能 ，OK？ 所以你如果想要就是盼望说养儿防老，这个风险非常非常的大 ，OK？ 所以我是认为说养儿防老这个概念呢，其实不是很正确。那我们来看一下一些美国人外国人、犹太人他们是怎么做的。他们通常呢会运用像保险这样子的理财工具来确保说他们老了之后就是不会有金钱上或者是没有人照顾的这样子的窘境，对不对？所以我们很快的随便拿出一家就是我自己有买的一个保险公司，就是 Allianz 安联。那安联呢我们来比较一下，如果说你要靠安联来确保说你老了之后有钱有人可以养你，可以照顾你，还是说你要期望你的小孩子来照顾你，这两个哪一个会比较好？那安联呢，它是1890年成立，已经130年，对不对？130几年。那它从来没有少理赔过一个客户。那它目前呢管理2万亿美金的资产，2万亿美金比很多国家都有钱，对不对？那它有200多家子公司，它在全球有200多家子公司，有15万个员工。那它每一年的营业额是1000多亿美金 ，OK？ 那光是它其中一家子公司 PIMCO 就它是一家资产 1.9 万亿美金的一家公司，这个是它的子公司 ，OK？ 那像我自己就是有购买 Allianz 的几个这个保险，所以我退休的时候 Allianz 会每个月给我钱，一直到就是我活多久它就会给我多久 OK？ 然后呢就是如果说我有发生什么事情需要人照顾，那时候我也是可以从这个拿钱出来，就是安排护士还是安排谁照顾我，对不对 OK？ 所以我把我的这个老年退休防老的这个责任，就是把这个期望放在安联上，比我放在我的小孩子上，我觉得安全非常的多。这个基本上是100%的，因为他130几年从来没有少理赔过一个客户，然后客户需要钱，他从来不可能不给，对不对？好，所以呢，那我就认为说，像这样子的公司，我们把我们老年之后退休之后，的这个照顾的这个期望放在这样子的公司，比放在我们的小孩子身上会安全太多了 OK？ 好，那接下来我们来探讨一下人生3大风险，那你要怎么样去管理这3个风险？首先第一个风险就是或许有些人可能发生什么事情活得不够久，那你的家人就很无助，对不对？没有人去照顾他们，去养他们，没有钱，对不对？你的小孩就是很无助，这个是人生的其中一个大风险之一。那再来也许你活得太久，然后结果这个养老金钱不够用，那这样子也是很惨 OK？ 那或者就是几乎每个人都会生病，
基本上很少有人敢说他这一辈子是不会生病，没有重疾。那当你生病还是需要长期需要钱需要人跟钱来长期照顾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你如果钱不够怎么办？对不对？那所以呢，这个是人生的三大风险，一个是活得不够久，一个是活得太久，钱用完，然后一个是你可能会生病嘛。基本上每个人都一定会生病，很少有人可以逃脱这三大风险全部逃脱，对不对 ？OK， 那所以我们就需要来管理这些风险。那这就是为什么我认为这个买保险很重要。我其实自己买了好几个保险，其实都是无意间的。我20几岁的时候，就是我朋友卖保险，他就一直叫我买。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他很烦嘛，就是觉得说他这个保险骗人的啊什么的。那后来我为了就是看在他是朋友的份上给他面子，就买了我第一个保险。那后来我又持续买了好几个。那现在我真的非常非常感谢他 ，OK， 因为我现在在过去10几20年，我买了好几个保险其中安联我也买了好几个。这样子我退休的时候呢，每个月我现在都已经可以拿到几万美金，所以就是活到老领到老。我就不用担心说哪一天我活太久，然后钱不够用，对不对？那如果说哪一天我真的是发生什么事情，我的家人也会拿到不少钱 ，OK？ 我的小孩，我的家人可以拿到不少钱。所以，因为我在过去10几20年买了好几个保险，就变成说可以管理这几个人生的这三大风险。那如果说我发生了什么事情需要长照，当你生了重病，通常呢，家人是没有那种时间跟精力来照顾你的，因为家人可能你的小孩可能需要每天上班，他不可能每天待在家里面照顾你，对不对？那他如果照顾你，他也没有办法去赚钱，对不对 ？OK， 所以呢，如果说有什么疾病，那保险公司呢也会给到不少钱，那我也比较不用担心这个，对不对？然后长期照理啦，生前福利，如果说我的小孩子到时候要上大学很贵的话，那也可以从这个保险拿出钱，然后对家庭负责，财富传承。当我发生什么事情，我的小孩可以传承到一笔好几笔这个保险的钱 ，OK？ 好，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要买保险可以管理人生的很多的风险，那而且还有财富杠杆。像20几年前，我那时候放的钱没有很多，但是经过20年的滚动，这些钱现在已经非常非常可观，对不对 ？OK， 所以这个是买保险的很多的一些原因就是财富杠杆。财富杠杆，然后它是复利的成长，对不对 ？OK， 这样子你的这个放进保险的钱，它其实会快速的去成长，去翻倍，对不对？好，这就是为什么我认为买保险对人的一生非常非常重要。那我很快的介绍一下，今天这个短片是由巴内提供巴内呢就是这个是我们巴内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平台，我们已经花了15年3000多万美金去打造这个巴内。那我们巴内旗下有很多很多不同的子平台，你可以看到这些全部都是巴内的一些子平台，一大堆 OK。 那我们巴内的最主要的目标跟使命就是希望我们的会员可以更自由自在，然后轻松的获利，然后过更美好的生活，提早快乐退休 OK。 那我是巴内创办人执行总裁，这是我的3张照片。然后呢我很快的讲一下，如果说你对于这个购买保险你也认同这个保险对人生很重要可以规避人生的一些风险，最大的一些风险，那你可以到这边 Wealth WEALTH
wales.ma.barnet.co。如果你到这边 wales.ma.barnet.co 这边有一个可以一个短短的问卷，可以帮助你就是提早快乐退休，然后做这个人生的规划，去规避人生的风险，然后有这个免费的顾问咨询。填完这个之后，我们会送你礼包 ，OK？ 我们会送你礼包，然后甚至送你$1000的退休金 ，OK？ 直接放进你的退休金账号。好，所以呢，那为什么你填完这个之后呢？我再很快讲一下，我们Barnet跟全球很多不同国家的一些 agency 有合作。那譬如说像美国啦，美国的保险绝对是全球最好的，没有得比，对不对？美国啦，台湾就美国比台湾便宜很多倍嘛，对不对？然后我们也有跟台湾的 agency 合作，香港、新加坡都有，很多国家都有。所以我们Barnet跟全球的 agency 合作，遍布全球，我们有办法帮你挑选全球最佳，然后最适合你的保险公司跟产品，跟理财的产品 ，OK？ 理财的产品，然后甚至我们会送你Barnet股权。我们Barnet已经经营10多年，然后每年的获利就是蛮可观。那如果说你拿到Barnet股权，可以永远都可以分红，对不对？然后你这个免费的填写这个，我们可以给你免费的很棒的顾问咨询，还会送你惊喜礼包，甚至会送你$1000的退休金，直接打进你的退休金账号 ，OK？ 然后呢，如果说你真的有透过我们Barnet的合作的 agency 购买适合你的保险的话，我们甚至会送你上万美金的Barnet的一些产品项目。那我们Barnet旗下的不同的子平台的一些产品项目很多，你可以挑选。那这些产品项目呢，它有一些很多都很棒嘛，然后有一些可以每个月帮助你增加几千美金甚至几万美金的收入，这样变成说你可以用这些额外的收入去支付你的一些保险的一些费用，对不对？那增加了人生不少保障 ，OK？ 那如果说你有兴趣想学到更多的话，你可以报名我们免费的密训。我们Barnet有这个每个礼拜通常有1-2次的免费密训，你如果去 s1.barnet.co 就可以免费报名密训。那密训呢，也可以你也可以学到一些怎么样可以增加不少收入的一些方法。OK， 好，那所以这个是关于怎么样增加你的收入，让你的人生可以更富裕，对不对？那我是Barnet创办人执行总裁，我等一下会给你我的这个Facebook。那你如果有空去我的 Facebook， 你会看到就是我的 Facebook 这边几万张，你去 Facebook 相簿，你会看到我在这边有好几万张相片照片，然后在这边你会看到我过去10几年玩遍全世界，然后你也会看到我在全球很多不同的国家城市有投资房产餐厅酒吧 ，OK， 所以你如果有兴趣就是学到一些很棒的一些方法什么，你就可以参加这个免费的密训，对不对 ？OK， 那最后呢，我要给你我的联系方式，这个是我的 Line Ethan Barnet， 这是我的微信 Ethan Barnet， 这是我们 Barnet 客服信箱 cs@barnet.co， 这是我的 Facebook， 这是我们其他的一些不同部门的顾问。那假设说你现在已经是就是保险的经纪，那因为我们Barnet在全球会员非常的多，那我们也需要就是跟我们目前已经有不少合作的 agency， 但是如果说你也是保险经纪，然后你也想跟我们合作，那你就可以联系我们 ，OK？ 那这样子的话，我们以后很多的会员客户啦，他们有这方面的需求，你也可以协助他们，对不对 ？OK， 好，所以呢，这个就是关于今天的主题。我认为这个是每个人都必须要思考，然后都必须要规划的，因为人生的3大风险，基本上没有人可以避免掉所有的这些风险，所以你一定要开始去思考跟计划。OK， 好，那我今天就讲到这边，很高兴可以跟你们分享，然后你就加我的微信 Line， 然后有任何问题就 email 到我们客服信箱。然后呢，如果说你
如果说你到这个 wealth 点 ma.barnet.co， 那你就可以拿到很棒的免费顾问咨询，还有惊喜礼包，甚至$1000的退休金。OK， 好，就分享到这边。